知道吃来做事。Maggie， 这个也太难了吧？编织这种东西这么细微。还好啊，你就认真学啊。你知道这个令草啊，它是我们苗栗通霄，然后院里这个传统独有的技艺。你知道小时候我阿婆她在编的时候，我在旁边看边学，但是捣乱成分居多啦。对，我看好像细节的东西蛮多的。就其实他这个认真学的话，你看他编出来其实还是蛮可爱的。是，所以应该像这样子。到底。啊，这边要拉直一点。你再这样。这样。拉直，拉撑。有没有小鹿出来了？你看我打了，差不多。脚脚。我的腿为什么还是？我看一下，我帮你修。我腿太长了啦。其实我说真的哦，术业有专攻啊。真的。我觉得我们再剪下去哦，小鹿就变一只筷子。所以我觉得我们干脆去找老师，请老师帮我们请老师亲自的教导我们如何正确的做出真正的小鹿。好，好不好？老师，你好，来帮我们看一下。好的。哇，你可以来帮我们看一下吗？你看我们做的，好，这就很漂亮的，已经有整只完整的，哇，那几页拢起来的，还不错了。分数，老师。老师，那你两个作品0到100的话，你觉得我们可以拿到几分？只有拿到。老师摇头。我们还是两个加起来有100分吗？不止啦。哦，不止，差不多160分左右。哎呦哇！恭喜你们！谢谢老师。所以老师现在要继续。那教我们新的是不是？我现在在很杯垫。罗老师可以教我们同步跟你一起做这个吗？好，可以啊。好，把我们2只草，你有没有看？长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很长的。是。要把下面那一只转进里面。下面那只进里面，上面这一只往外推，往外推。现在我是2只，你是4只嘛？对。你就把4只放在这2只的中间。要不要交叉？要交叉就交叉。下面这一只再拉进来，它才会整齐一起的，有没有？你看，比较整齐，比较扎实。要拉紧。对。拉直、拉伸、拉紧这样。拉紧。往外面这只也是都是拉紧，往里面推。罗老师可以请问一下，所以就像这个帽子也是你这样一点一点这样弄出来的吗？对。然后刚刚我比较特别的是看到这是眼罩还是你是不是想穿？我的 size 应该美哈。美哈哦。这也是好，这是真的可以穿还是就是做好玩？这是以前有一个小小的那个 model， 是就把它拿起来做那个也是，这个也是胸罩这个三角裤。我刚刚以为是帽子，还差点戴上去。那是是三角裤啦，三角裤，了解，很特别呢。那也是这个那 model 的小朋友的 model， 是像个类似那种小洋装这样。对，小洋装。但老师这是装饰，不能穿的。对，这个应该会过敏吧？会流血吧？不至于啦，不至于啦。现在是已经把它整理过了，怕它失传，所以把它留下。那等于罗老师那时候有做很多件，现在我们已经做了快2行了哈。我们现在假是要收尾的话就把第一只折下来，折下来，像这样折下来，把它拉过来，折了3行以后，我们这里就可以收尾了。这是最简单的，假是要用手去把它做压衣的收尾就比较困难。教学生就我都是用这种方法教，它就比较快。
哇塞，哎，想不到你有天分呢。是不是？哎，可是说真的，是老师帮了我8成。我看是9成5，这个像这是收尾，我真的觉得是蛮，因为这个不是一朝一夕就可以学会的东西。对啊，老师帮了我不少呢。对那请问曾先生，您这是？我跟你讲，这是一个属于 international 的作品。哇哦，我看不出来。对，非常的 international。有时候我们吃饭忘带汤匙，哎，刚好这边可以挖一口饭，然后也不错。然后比如说，哎，今天我觉得我眼睛模糊，把就怪怪，视力检查哦，左边右边都可以测试这样子。好像还可以抓背。对，但是这个太太，对，今天回到你那个老家通宵，这个早餐吃到现在也差不多要到中午时间，对不对只？想到吃。当然，人生不就吃喝？没睡有，我们今天来还有任务的。什么任务？我们今天还要煮饭啊，你忘记了？对啊，是你煮还是我煮？我煮不行吗？你煮我是吃过，是有点紧张，会比较习惯，就是可能便利商店是怕中餐变晚餐。对，可能是最后一餐。翻白眼。好啦，没有，你说今天老人真的重量级的神秘人物嘉宾，好，真的肉级的，好，保证好吃。事不宜迟，我们走。好，老师，那今天谢谢你啊，谢谢你啊，改天再来看你。谢谢 OK， 下好次再来，好，老师拜拜。好，拜拜。 Go。请问这个贺太太，是。刚刚说好说我们要这个吃中饭的嘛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既然要吃中饭，我们现在来到这边是要干嘛？吃饭要准备食材啊，对不对？是。我们要认识这个当地友人，才能找到厉害的食材啊，是否？是。那请问你，我来看一下，呼喊一下。哎，方大哥。嗨，你好，方大哥。哎，这边，嗨，哎呦，2位大哥是不是？哎，对，哎，欢迎。你好，你在里面这么改啊？在采收玉米。然后想说，今天来到这边，想询问一下大哥，说这边的这个玉米跟一般的玉米有什么不太一样？这一块玉米田总共有1分多1分2左右。是，哎，那我们是有跟通霄镇农会哈，我们的徐主任这边全力配合。徐主任是吧？徐主任，最优秀徐主任。你好，徐主任，主任要帮我们介绍一下。哦，我从大家讲哈，有很多彩虹包袖。彩虹包袖，彩虹的合法很多田囧了哈，彩虹田囧。是。啊，这个呀哈，彩虹玉米。彩虹玉米。也是通州镇农会的特产。特产，也可以嘛，可以包装哎。包装哎。哎，可以做饭团。可以煮鸡酒。哦。也可以整治的哈，天包的整治的，湿的，不可能。湿的。都当好吃的啦。就很好吃了，水煮就很好吃。对，哎呀，紫色就是所谓的花青素了，因为它是台农诺5号的彩虹玉米。那呢有6个嘛？6个。一颗玉米哈，是总共有将近580条的那个玉米须。对，这个玉米须是。那我们会看哦，采收前哦，我们看这个有没有干掉，它的须是干的。对，如果说这个咖啡色直接到这个开口这边来的话，哦。这进去的话，你摸起来，这个会有没有软的？这个稍微有硬硬的，中间有稍微硬硬的话，就是表示还没有熟，尚未成熟就对。哦，那我先可以拆1颗，好，让大家可以。然后我们来学习一下。对，这颗可能就是最好的。还有这里，第2颗。哦，它上面整个。我们可以哈，教你每一个方式哈，可以采收的话不熟，刚开始的话可以试一下，有没有？可以打开的话就绿色的，哦，出来了。对。那采收的方法哈，就教你来大哥，刀子有没有？来，这个稍微要这样，然后向这一边呢砍下去，给它扶这样。哎，对，1、2、3。好像砍的。来看一下。好。哦。看这熟的啊，就很漂亮啊。大哥，这有没有80%以上？这80-90。80-90。花青素90%。哎，贺太太。是。那既然那个你说晚餐要自给自足嘛，对。那我们现在都来到这边了，来到你的娘家，那我们要不要刚才来个小小的 PK， 自己去找自己要吃的玉米？要比赛是不是？对，我们就直接。没在怕的。既然来到田里了，玉米田，我们就直接下去了。就下去了。对。Local key。来，来，方大哥来介绍一下。
我们这个薏米哈，你就这样看，有没有？是，我们摸起来哈，要软软，你自己可以尝试。这边上面对玉米须，哎，对，颜色颜色是深咖啡的，哎，对。是这边要进。哦，了解。啊，不懂我们可以拆起来看。来看一下前面。看到哦，这个颜色了，有，哦，这样就可以把，这样你可以用手徒手办，这样这样，对，哎，成功。我再打开看一下。哦，这样大概70%了，这70%，差不多哦，大哥。那我们继续，好，继续来看一下。主任，嗨，叫他做点嘛。甲毛呀，吼，咱若搞咯吼，嘿，一大可能迄个款呀吼，可以变色咯，可以变色模拿做吼。点嘛。哦，要变色的，看嘛，别水啊。变色都会熟的哦吼。对。这样都用左去站下来，站下，站下来，站下来，好来，哎呀，来哦。来啊，站下来，哎啊，强哦，强很强哦，强哦，你看很强啊，哦，好湿哦，啊。很强，来，还一个，快点做点嘛，做点嘛。好，快点啊，看看。快点看做点嘛，啊，可以熟嘛，哦，要变色了，要你熟啊哈，你站下来，站哦。嗯。去看啊！香哎！亲眼看着我阿公啊，他就是从一片荒芜到一手建立菜园，是，然后他连那个空的那个窑有没有，都是他亲手打造的。是，就会对不？好干啊！啊，好干啊！下回听你的故事啊。懂吃懂吃，快做事。怎么样？这位太太，心得结果如何？觉得过程当中有没有什么让你觉得很困难的事情？我觉得太不容易了。怎么说？除了这个锄禾日当午啊，哎呦，它这个过程我还使用了蛮力。对，而且刚刚本来说就是今天晚上晚餐我们就是看进多少粒吃多少玉米，但我觉得先输给一个东西，就是天气，真的很热，对吧？因为这边没有任何遮蔽物，所以真的是能摘的尽量摘了啦。对啊，但真的都好漂亮哦。对啊，所以可不可以到这边为止就好了？好，就不要再摘了。记得食物不要浪费，没错，因为种植都相当的辛苦，过程相当的辛苦。对啊，我们谢谢那个王大哥跟徐主任教我们，哇，不容易耶。我们是偶尔才来这边，对，是天天都在这边，然后这么大一片哎。你们下次如果看到突然有一角落被人家采收，应该就我们2个了。对。那什么时候才可以吃饭？我们现在就要去吃饭啦。而且你我早上是不是有讲到一个神秘重量级嘉宾？怎样的大咖等级人物？就是我的小阿姨，传说中的小阿姨。很会做菜那位吗？厨艺达人。那他应该已经快要到了，我们要去跟他会合。还是我觉得他快热婚了，我们赶快去找他吧。走。小阿姨，哎呦，小阿姨，安 Q 我看到呢。哎呦，阿姨要去见面啦。伊讲啥？你做嘛干？要你做白的，保修包的啊。保修包啊？哦。从这位面看。所以你刚刚说带我吃东西，就是小阿姨他们现在在做的。哦。哎，还不知道怎么称呼。姑婆啦。姑婆。姑婆也迄个同上农会的。农会的。嘿，伊就走顺伊种的包束啊，做的。用包束做的种的，也吼，迄包的用日本用个包束做的，包束米做的包的，教这个做的啊，包的老师来，好不好？好，有老师，好，我们欢迎艺文老师。好，我是玉文。是。对，今天要来教你们来做我们通霄的特产彩虹玉米肉包。哇。对，因为
彩虹玉米它有漂亮的外表，有所以我们的包子也帮它设计了外面有缤纷的色彩。就这一颗本人吗？对，这一颗本人。你要不要先？动手做，一人一粒，吃中欢啦，一人一粒。好，来，一人一粒。先把它同你剪起来，从正片先，从正片用用安尼那个线是垂直的嘛？对，直的，对向着我们，然后把它卷成一个圆柱形。这样吗？对，压下去。对，然后就放在你的掌心。好。然后开始给它捏。对，把旁边捏薄，捏宽一点这样子，把那个面筋捏宽。哦，跟我的脸一样，宽一点。对，把它捏开来。有没有？你再把它摊开来以后，你就找一下看看有没有一面比较颜色比较平均的，就是放外面，可以吗？是吧？是吧？肉了。来，我帮你放肉。吃宽了。好。你觉得这是一门这样。对，然后他刚刚不是跟你说不要动，然后折、捏、折。老师他为什么不跟着我的手进来嘞？因为你手也要稍微把它压下去，要压它，是不是？对。然后你的包子要转，你的包子要动。哎，看一下我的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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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看我，哎呀，很可爱。从什么按奖？安酱哦，按奖有冇？那老师，我想问，为什么我们是选这两个包子跟粽子？因为压黄个节多的啊，黄个节人爱食粽的，啊，过来黄个节拄到生意人要考试，对吗？考试。大学联考。上爱种啊，嘿，不管嘛该考试，嘛该考试都要吃包子。包粽。包粽哦。才会粽子啊，嘿啊，啊，用同时的面散。彩虹玉米，只要属于杂个嘅种来吼，都用安尼来做，啊又可看又好食，又同时又祝福给福士安尼当大家动作的考试顺利。还有祝福的含义。有听得懂这个？哎呀，好。是，来，哎，老师，那请问一下，如果要等20分钟，那这20分钟我刚刚看到有颗粽子，那这个粽子是直接吃吗？还是没有按键单啊？模按更难？模按键单啊？共用而且给它东西做，这样又好食。还是要自己做啦。对了。所以我要吃什么都要自己做。对。所以还有别的老师要来教。对。我那好多老师啊。哎，我们要欢迎这个也是林老师是吗？林老师好。林老师，我们2位新同学啊，因为刚刚学了这个包那个包子。包子，那现在跟老师学这个怎么包这个粽子。对，所以请老师教我们一下。这个叶子哈，我们从那彩虹玉米那里是，那回来一定洗净，嘿，要煮过，煮过算杀青哈，1/3这样子折线。好。那老师，我们这个饭里面有些什么内容？呀，底杯哈有菜脯，萝卜干，猪肉，油葱，香菇，呀，就属于杂个包熟，包熟面，虾米，对，哦。老师，我要怎么把它包起来？有一些困难哈，把它对角折起来，对折再对折，还要再紧一点。对，这样子，对，老师好厉害。哎，来，那先生帮你服务，来帮我绑，我帮你绑。哦，哎呦，爱绿长中会来啊，还不错。哎，我已经包2颗了耶。熟。那你等一下没东西吃哦。要自包吗？要自包。好。要吃自己包。好，你来。来换你。来，接过。哎，林老师，我来了，1/3。好，对不对？好，你在包的时候，我可以跟你讲一下我小时候的故事。是。小时候就是你知道我阿公跟阿婆啊，他们有自己的菜园，然后里面也有种玉米，然后还有地瓜一些东西。那我就是亲眼看着一片荒芜的，Hello。我在包粽子。他一直不理我。你有2个可以吃，我才1个而已，你不让我包。
我跟空气讲话，我就亲眼看着我阿公啊，他就是从一片荒芜到一手建立菜园，是然后他连那个空的那个窑有没有，都是他亲手打造的。他不是你说，而且整个我跟姑婆讲，亲手打造的，然后我们就会把对不？好干啊，好干，下回请你的购书啊！来，他声音好拔起来，拔起来，从这边拉过来。这边啊。拉紧，用力，哎。 OK 啦，OK 啦。这是什么啊？它为什么形状有点奇特？不，哎，所以你刚刚故事讲到哪里了？我等下吃饭跟你讲。吃饭跟我讲。嗓门太大了。哦，是。啊，现在粽子也要拿去蒸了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终于可以吃东西了？可以吃。我从早上等到现在还没有吃到半颗东西过。你只有一颗啊？没关系，我那颗我会吃2个小时。好，我们来吃吧。好，吃，走。来哦，热腾腾的包子来喽！来，蒸好了，哎 ，Lady First， 简身空了。老师这边还有一碗汤。哎，对，这个是我刚刚闻到这个香味。这个是我们用彩虹玉米跟食品公司是先研发的药膳排骨汤。药膳，玉米药膳排骨汤。是。对，好香。等一下也可以来吃看。那我们先从保味开始。保味。我要去搞保味哈，先拿来涮。好。这个看起来好像比较像我包的。对呀，这籽哦，长的哦。好什么？好吃哦。好好吃。那个猪肉的那个汁都会锁在里面。好吃。好吃。真的包熊。我知道玉米了。冇中央的呀。冇中央哈。观众朋友，如果有机会吃到它那个香气是清爽清淡，然后带点甜味的香味，很适合现在这天气吃。对，而且通宵才有，对不对？对。接下来吃粽子。种哎。好香哦。下面有一个叶的。有那个彩虹玉米的叶香。对，玉米的香气，它主要是来自这个外壳。所以你在外面看到人家卖玉米的时候煮，它不会去掉外壳，不会单的，你在家里才会这样子煮。事实上，外面的它为什么会连叶子？第一个它可以保湿，第二个它增加它的香气。对，而且这个我发现它这个粽子好在它是一口粽。对。而且这个又是月光米，不是糯米，所以其实多吃个2-3颗没问题，不会造成负担。对。而且它搭配这个那个虾米好香。很香哈。对。你可以要来喝口汤吗？要啊，好渴哦。这个粽子真的好好吃。好好吃哈，对，然后你已经学会了，回去要好好的包。它的汤头是偏比较没有那么重的一个中药材味，比较清爽一点，然后再吃一个它这个彩虹玉米。对，煮过的哈，我们这个彩虹玉米不怕煮，好好吃哦，好好吃哈，回味无穷。那今天我们吃到这边，接下来我们还有什么样的行程，还是什么之类的吗？我们接下来呢要去我们李氏宗祠啊，姑婆也姓李，小爱也姓李，我妈妈也姓李。那为什么你不姓李？我妈妈姓李。哦，那你爸对。对，你确定你是我先生吗？哦，你解释就像我爸姓贺，我不姓贺一样。你听说你姓曾，我姓贺，我姓曾，贺先生嘛。对。好啦，今天谢谢主任这个介绍我们这些好吃的美食，然后教我们怎么制作的过程。那这个以后我们没事，只要有机会回到通宵，就一定来找主任。好，分享，他搞来同烧了，吼，鸡飞来冻来同烧了，来set人的包的，set人的粽的，set人的彩虹玉米。那我们要把刚刚摘下来的玉米带走了。当然了，我辛辛苦苦我放在后行李箱。好，走，带走。这么远你还偷会下？丰田神韵，奉天奏乐，自治乡民李天晴，共续13年。动次来做事。
现在要干嘛？状元来了，赶快跪下，赶快跪下。单膝还是双膝？单膝，哦，单膝。快快快！丰田神韵，皇天奏乐，主旨乡民李天晴，共续13年，今新作言，以义钦此，以准作表，五世同堂，共续16年6月24日，接不离奉行，管理人同西太房代表接旨。签字。这字，放上来，放上来。然后嘞？好，跟我走，跟我走。跟我一起把这个圣旨打开。打开圣旨。对对对，要正面，要正面。正面。好，这样。摊开来放中间。是。对。啊，然后嘞？这就是我们李氏宗祠的古法。哦，这是你们传承下来的一个古法。对呀，我们五世同堂的这个圣旨就是这样接过来的。啊，现在接完圣旨要干嘛？我们要请专业的来了。哦，专业的是不是？对。好，那我们就找专业人士哦。对，走。太太，为什么这个你们穿的衣服如此的这样？那我为什么要穿这么这个隆重？不要问那么多，我们请专业的来解说就对了。来，麻烦舅公哦，帮我们解说一下。哎，舅公，万舅公，舅公，来，舅公刚刚是这个状元的样子，对不对？对了。哇，现在这个换装之后就可以跟我们聊天了。刚刚很严肃，我觉得。因为状元哈，他有文官武官，是，所以说哈，他来了，圣旨颁好了，就要贡茶了。哦。你旨接完了，你这个礼服也可以脱了，可以拔下来。不早讲啊，安 Q 我看到啊，要发给哈，真的，要头安好咩？对啊，要五师同堂要得牌的哈，要得撒牌，以前哈，有门的，有牌楼啊，像人家贞节坊有牌楼，文官下轿，武官要下马，哦，标准的是那一张，这样才是原本标准样子，标准的，哦，这个是牌楼用的，当时的建筑那个石柱都还在，这个是一个历史建筑的。像刚刚舅公讲到这个仪式啊，我们小时候其实是比较没有印象，小时候大家都在玩啊，跑来跑去，像那种四合院现在很少见。对。那到长大呢，才慢慢去了解到，哇，原来这是有一个深远的含义。像我们刚刚讲到的那个文官下轿，是不是？下轿啦，然后武官下马。对，这个现在年轻人应该很少有听过，很少。这就是我们在接圣旨的时候的一个传统的仪式。哦，所以小时候你的记忆当中是对，而且我看你们就是每一年的这个人数都很多，非常。我记得我妈说好像有一年有到200-300人，这外面真的很少见。没有，第一次听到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要一直传承下去。是。我们接下来要做晚餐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做晚餐之前呢，我有跟舅公借了这个叫梅干菜的部分。我最爱吃梅干扣肉。舅公，讲到鸭香堡，好香哎！所以舅公这是你自己种的？对啊。第一唔做就10塊啦嚇，好嘢爭同埋9塊啦，我全部係買啊。又来到懂吃来主食啊。那今天我们请到小阿姨来呢，为的是什么？要来懂吃啊，要煮丝啊。因为小阿姨呢，算是你们家公认最会煮菜的，真的强。而且我今天想吃的一道料理是那个梅干扣肉，会不会太难？不会，因为刚刚那个舅公不是有介绍他的那个梅干菜，超香。所以用舅公的爱配上小阿姨的技术加在一起的料理是最好吃的。没错。所以今天的小阿姨，我跟 Maggie 的角色就是你的小帮手，你尽量吩咐我们。好，那现在你先帮我切五花肉。好。哇，这刀法利落啊！
阿姨，它这样切可以吗 ？OK 啊，会不会太大块？不会。哎 ，Maggie， 你都不知道为什么我喜欢吃梅干扣肉？为什么呢？因为那个贺妈妈就是曾奶奶，以前呢，只要是逢年过节啊，或者是说大家要回来吃饭的时候要围炉或者是干嘛的时候，她就特别做梅干扣肉，而且她做梅干扣肉做到就是我爸或者是我家人啊，他们会就是跟奶奶order。很下饭吗？一定的啊，这一定下饭的啊。这是传说中的3层肉吗？哎，对。阿姨挑肉有什么技巧？那肥跟瘦，肥跟瘦都要。对，不能太肥，不能不对太瘦。，太肥不敢吃啊。可是全瘦肉也不行。对，太瘦。哎，通常爱嘟嘟好安酱呢。哦。嘟嘟好安酱啊。嘿，要炒到全熟吗？哎，要炒咯，擦擦，还是焦黄，焦黄这样子，然后给它捞起来啊。麻烦你那个蒜头再帮我拍。好，拍。拜拜。还有那个辣椒。辣椒也要拍吗？哎，辣椒要切斜片。斜片，好。好，小心点。先帮小爱切。哎，你手不要过来。你还好吗？我很好，你手不要过来。你上次切到你自己的手，然后我们去医院缝了，所以你今天要斜片哦，斜片不是好斜的。斜片，你会切吗？斜片是不是？哎，是的。你来切好了。这样买啊，对。现在已经焦黄了，要先用爱擦擦拿来撩起来嘞，撩起来了。哎，擦擦的，金黄的。对，好香哦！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呢？对，炒冰糖。炒冰糖。是的。它会融化。对。哎，嘿，你还记得小时候那个我们在通宵的时候啊？嘿，你的小时候吗？我的小时候吗？来的我去3档我盐炒做来起火，烧水、烧火、烧柴、烧柴，然后生火起来，烧水洗澡。你要什么？那个米酒。米酒是？那我先喝一口啊，不是。来，小爱。这料理用的。我知道。哦。吐司。哎呦。哇，那个酒味超重的。哇！好，蒜下大蒜。哎。虽然小时候你们那个时候也有那个，我看阿公以前他们那个都有那个牛啊。你蒜头全部切完了？对。哎，那小时候你们也有看到牛吗？有啊。阿公那时候，哎，我们在那个山坡上不是都有牛吗？对呀。我发觉你讲话很容易被忽略呢，超容易，从上一场到现在。帮忙，你要什么？好友。是阿姨。嘿，是没错。牛。阿 Q 啊，阿 Q，你3档狗咧种喺本宫啊，一个牛都来不转，就是牛掉到山来下去拉不回来，真的回来被阿公打了，掉在那个屋顶上面打。哎，帮忙一下，水，帮我倒一下。倒去哪边？倒进去。淹过它。从边锅那个。不要直接下，从旁边。哦 ，OK。我记得阿婆真的什么都养。牛、熊、羊的、熊鸡、熊猪，还有吗？鸡鸭猪鱼什么都有。对。哦，那你要什么？盖子。你要焖是不是？嘿。麻烦你帮我切那个。你有去过梅干？梅干。哎，你会切吗？你要切碎。切碎。会不会切？我尽量切吧，要多碎就是。哦，拜谢。还有其他意思。我来顾他。哇，你看这个专业切起来就不一样。好，小阿姨，你示范完之后，换我来帮你切的。好，这样就 OK 吧？OK。好，那我就预备炒那个梅干。麻烦你这个帮我倒到那个盘子，我要这个东西。好。你这样有没有想起来平常我们2个在家的情况？哦，就是当了一山不容二虎。这个自从当了爸妈之后，厨房很鲜少会进去，都在洗奶瓶比较多，而且又很懒得洗，因为要洗女儿的碗，还有她的奶瓶。可是说真的，你有没有觉得我的厨艺比你的好？我是创意料理，对，就想到的时候来一下。但我觉得你煲汤蛮厉害的。哦，我煮汤不开玩笑哦。小阿姨，你知道那时候我追求到它，是因为我真的是去煮那种什么，比如莲藕排骨汤，我超爱吃菜头汤，然后煮给他吃，他就这样被我骗到。是啊，真的。然后就吃那么1次就没有了。
没有啦，我后来怀孕啊，孕妇要吃一些补充的那种维他命，那种什么鸡汤啊，什么汤啊。是。对，观众朋友，大家上那个TikTok 还是可以看得到你包的汤。我有，还有一些民间友人也有给你一些好吃的，对啊，或者是怎么样？看着一下哈。好，看着。看怎么看他？他会跟我讲是不是？怎么样？说我记得你说爸爸，你爸。我爸根本大厨。哦，我吃过我贺大哥最创意的料理。是什么？他红豆蛋炒饭。红豆？对，他把红豆加蛋炒饭炒给我吃，然后加糖。他说创意料理。那你吃下去有什么感觉？我就后来去对面3种。挂急诊。贺大哥不适合做菜。不适合。非常不适合。不是。他还是好好主持就好。对。读到这边。继续吗？你要炖，对。要炖多久？要炖我要多久？最快20分。20分，就太阳下山之后。好了，这样可以了吗 ？OK。大概5首歌的时间。是。就是小阿姨跟你的眼神交汇当中，我看得出来你们有很深厚的那种，不只是家人。我没有生女儿，我一直把她当作像我的女儿一样这样子对待。然后，那我觉得就是，我也代替 Maggie 向小阿姨说谢谢，谢谢你这么爱她。动词来做事。刚刚这个小阿姨的第一道料理的梅干扣肉正在炖补当中嘛？是的，需要一点时间。但我觉得因为这个毕竟小阿姨是长辈，太辛苦了，不能什么事都叫她来。这一道料理现在此刻这一道，我们2个来帮她做。好。对，就是待会就小阿姨只需要东追吧。东追吧。客家话怎么讲？我都好了呀。对，你咚，我就咚。你还要切那个红萝卜。好，切红萝卜。好。那这个要去掉吗？好。然后红萝卜要怎么切？切丁可以吗？应该可以。小心手哦。再2刀。再2刀。太大了。太大。不是，好紧张哦。不然你来。这样子吗？对。还要再小。再1刀。这样，再来。好，不然你切好，我来帮你穿烫好了。因为小阿姨待会要烫那个毛豆跟红萝卜，对不对？红萝卜先下红萝卜。对。煮了差不多了，然后毛豆再下去一起烫。OK。所以我想问你说，那你为什么就是特别就跟小阿姨感情特别好？我的小时候啦，她还在念书的时候，我就喜欢黏着她。是。然后呢，我有几百万个为什么，我都是问小阿姨。是。然后她也不会觉得烦。就是不会觉得你们好烦哦这样子。对。不会，因为我们年龄也差蛮远的。所以我会以那个疼小孩的那种心态来对他。切好了放这里。玉米也要弄嘛？玉米要剥，要用手剥。用这样一个一个剥。你会切吗？你会用削的吗？是这样吗？你会吗？不会。不会，那就用剥的。没关系啊，我试试看看。这样吗？不。好，小阿姨示范一个，是这样子哦，不是用嘴巴这样噜更快吗？好，来。所以我跟着小阿姨一路到现在，我觉得我们2个蛮像姐妹的。是，无话不谈。对，丁够了。丁够了就是的。其他的先放旁边。好先下红萝卜嘛。好。下。来。红萝卜。下。然后给你烫。好。下去烫一下就好。下毛豆。滚了就捞起来。好。你会发现我们今天出来有点惬意，好像少了谁？对。我知道，我亲爱的小情人。我的情人。对，我们家的小乐。有觉得特别轻松吗？可以捞了。可以捞了。然后换炒锅了。换炒锅，所以这火先关掉吗？不用。不用。直接移过去就好。好。对啊，我们今天很惬意，是我们今天没有带女儿出来。对，难得。他今天来，我们应该也不用做菜了。他应该会大家都很头痛。但大家都说你当爸爸之后改变很多，你自己觉得？
哦，太多了，我已经没有什么猪孔朋友，全都是我的群主哦，都是那些比如说什么特价的尿布啦，特价的奶粉，所以倒油，油要多少？1圈。哎，差不多。好，这样。这样够吗？啊，这样够吗？小阿姨这样够吗？嗯，可以。好，然后等油爆香之后，先下什么嘞？下这个，哎，蒜头。好，来给你下。好，下。哦，爆蒜头。好，这个一起下去。哎，以为下去会有嚓。对啊，我以为会有那种嚓声。有。用那个铲子啊，把它弄开。它没有另外一只铲子哈。没关系，我习惯用夹子。好，可以。那你有没有觉得我们家女儿特别黏你？然后情人嘛。对啊，你看她都跟你吃醋了，超好笑的。你记不记得上次帮你抓背的事件？有啊，因为我小阿姨你知道，因为我本身就是我比较属于那种过敏体质，所以容易就是会身上会痒。那就我都很喜欢叫 Maggie 帮我抓背，就我女儿在旁边看着，她就学会这个动作。就有一次 Maggie 要帮我抓的时候，她就把 Maggie 的手拿走，然后把她推开，然后她就说她自己来，她来做。她真的会，她才1岁半，她真的会。你知道她厉害到把我抓到流血。哦。等下你炒熟之后，这些材料都下去。好。来，加一点米酒。来，米酒，来，你下。转一圈。转一圈。不是你人哦，是酒哦。可以了，你揪空哦，太多酒了啊！葱花，嘿，你来切，我会把菜刀，我会流眼泪，我会流眼泪。还是我切？你要怎么切？出卷就可以了。要怎么切？葱花你不要切了。就是哦。那了 OK 的话，我最了。好，有点困难。哦。东南切啊，东快切。尽量啊。尽量啊。啊，下葱吗？等一下哦，那是最后的。那是最后的。好，对，这个我来。好，那小阿姨，我这个已经炒完了 ，OK 了，对不对？是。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应该要看一下梅干扣咯？我们等待许久的，对。是。为大家来开箱，准备好了吗？2位？准备好了。感受它的感受。哇，有没有？超级香。阿姨，我们要加辣椒，加这个下去，然后翻一翻就好了。最后，你要像那个国外那样点。这很难，辣椒跟那个葱绿，最后再放就可以。你用这个翻用那个夹子翻一翻，或者用这个翻一翻就好。好。你有听到那个哔哔啵啵声音？有啵啵啵的。滚了 ，OK， 可以，好。掌声鼓励！哇，今天太开心了，跟太太跟小阿姨一起合作无间。做出了这2道料理，所以我觉得话不多说，戏也不多演，歹戏不拖棚，我们就先来吃梅干扣了。先帮小阿姨服务一下。来，让我们对，好，谢谢。尝一尝。来，谢谢。享用。真的好吃哎，真的好吃。有赞吧？那非常的赞。客家話阿姨，很赞的哇，真好吃嘞，真好吃啊，很好吃了，很好吃哦。因为这个梅干扣肉是有那个，看到有人加持过的。那谁？小阿姨啊。加持。他随时在注意那个调味跟火候，因为其实梅干扣肉不简单的是，梅干菜要泡水，然后猪肉的薄度厚度。还有你的那个调配的酱汁的口味比例，感觉可以吃完1碗饭了。好，接下来下一道，这下饭的，粒粒分明，好不好？先吃来吃。很好吃的哈，好吃。好吃。
怎么样？今天这样一整天下来，自从就是有了小孩之后，很难得，非常难得2个人单独。好，虽然今天有小阿姨啊，你不算是就是电灯泡，只是说我们有这个机会，可以不用就是陪小孩刚好一天，然后让我们自己夫妻俩也是做一个像悠活慢活的生活。所以我觉得回到这个通霄这个地方，觉得这边的人文啊，或者是步调啊，都相当慢，很适合回来度假。好，我觉得很适合，也可以带小孩啦。下次我觉得你好适合在那边居住，因为这边人走路都跟你一样慢。大家都很悠闲。悠闲，对，都很悠闲，要慢慢的 slow motion。不好意思，好吃，我一直在吃。没关系，你讲。没关系。阿姨，你知道吗？我看了这梅干扣，有点想哭。你记不记得有一次我那个开刀住院的时候，因为很痛嘛，那时候在长庚开刀很痛，然后阿姨就陪我，然后陪我讲话，一直到我出院之后，你知道，阿姨她骑摩托车。陪车从桃园骑到板桥，然后就是一堆锅碗瓢盆，他怕我术后就是自己没有就是照顾好自己，然后我就觉得说，天哪，我自己这样讲就想哭哭啊，要哭就哭，女人哭吧不是罪，男人哭吧也不怕累。对啊，我觉得小阿姨不只像我的好姐姐，也像我的妈妈，然后我就觉得说，她那时候就是。怕我术后没有照顾好自己，然后又要洗那些锅碗瓢盆，他就在我家里面洗好之后，然后又再带回去，然后那时候也是傍晚了，然后阿姨晚上视线又不好，他就再骑回桃园，所以这个是我对这道菜的这个思念。其实我从就是小阿姨跟你的眼神交汇当中，我看得出来你们有很深厚的那种，不只是家人的那种情感。也可以说是，我觉得很像是，就是你们上辈子好像注定就是一个最好的朋友或姐妹的那种感觉。我看你对 Maggie 的这个感情啊，还有就是你看她的眼神的感觉，为什么？就是你为什么好像特别会对 Maggie 好像特别的好，然后特别的关心或者是想要陪伴她？因为第一个原因我没有生女儿，我一直把她当作像我的女儿一样这样子对待。然后，那我觉得就是，我也代替 Maggie 向小阿姨说谢谢，谢谢你这么爱她。我觉得除了我妈妈之外，小阿姨就像我第二个妈妈，然后她有时候甚至做的比妈妈还多，因为妈妈真的很忙。那阿姨自己有2个儿子，那她除了照顾自己的儿子之外，他其实有时候白天工作很累，像那时候他在医院照顾我的时候，他其实是白天工作。我记得那时候他做2份工作，然后他还有不能说多余的体力，是他愿意把剩下的体力拿来陪伴我、照顾我。我觉得我这辈子都会记得小阿姨对我的好。对。所以这辈子你可能那个重担要重一点。因为小阿姨你要照顾嘛，妈妈你要照顾，你女儿你也要照顾，你旁边这个儿子你也要照顾。先生会照顾我吗？我都已经把卡什么都给你，你还要怎么样？我要有里面有钱的。有，随时都有，不多不少而已了。那我变成欢笑的泪水就对了。是。